罗马书探索二，不前不义，不守律法。六，守律法不全的审判。作者温正祥。保罗讲完了那些虽知道神仍不前不义的犯淫乱行不义的，乃因他们不荣耀他，不感谢他，即否认他。接着他讲到罗马教会的犹太人已有了律法的指引，便不该像那些信神后的外邦人一样的有不前不义的恶行。然而他们之中质疑律法的义论断人，自己却不遵守，甚至刻意做他们所指责的恶行。原文的做是刻意，虽然犹太人中多有守律法不刻意作恶的，但也常在无意间犯了一些恶行。保罗因而指出，他们在论断别人的恶行时，自己却照样做了，他们也就无可推诿，不能逃脱将来的审判。犹太人的律法在十诫下分成三类：敬拜礼仪，对神，为人道德，待人和生活规范，处事戒律，共有613条。所有的诫命又可分为两大类，而其各自的总数且正巧与人体骨和肉的数目相同。训令式的戒律一共248条，可与人体骨骼的数目相应，共分为18部分。禁令式的戒律一共365条，相等于人体肌肉的数目，共分为13部分。似乎神隐喻律法架构的完全，如同人体骨肉结合的完美。犹太人虽照着律法的礼仪规条敬拜神，便不至拜偶像，但在生活品性上并没有照律法的诫命行，反多有违背的，还以拥有律法为傲而论断外邦人，自己却同他们做了一样的恶行。同为犹太人的保罗则问他们，怎能藐视神丰富的恩慈、宽容、忍耐，而不晓得他的恩慈原是要领他们悔改。他训诫他们，神必照真理审判，他们怎可竟认着刚硬不悔改的心为自己积蓄愤怒，以致在他公义审判的日子来到时，震怒显在他们身上。神必照个人的行为报应个人。虽然都是信神，不前不义的犹太人凭律法并不能免去神愤怒的审判，信耶稣救恩却仍行恶的外邦人亦是。凡恒心行善、寻求荣耀、尊贵和不能朽坏之福的，神就以永生报应他们；唯有结党不顺从真理、反顺从不义的，就以愤怒、恼恨报应他们。